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健康1+1。抱歉，今天我们有一点系统上的问题，所以稍微延迟了一点。非常感谢所有的朋友还在线上等着我们。那我们今天的话题非常重要，所以请跟我们继续看下去。因为什么呢？很多人都有这样的观念，就是哎呀，保健品是天然的啊，吃了也比较安全啊。那药呢是化学的，能少吃就少吃。但是你知道吗？这个观念可能对某一群人来说是非常危险的。那最近有一则新闻，我想也许大家看到一名慢性肾病的患者，他肾功能只剩不到40%，医生开的药呢常常忘记吃，但他自己买的一些鱼油啊、姜黄啊、综合维他命，哎，天天很准时服用。乍听之下好像很养生，但是医生却警告哦，如果您这样做，反而可能让你的肾脏坏得更快。到底为什么？吃错保健品会变成肾脏的隐形杀手？哪些营养成分对于肾友来说其实也是地雷？还有药物跟保健品到底怎么样吃才是最安全？今天能够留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聊这个话题的，真的非常幸运，因为我们今天有2位专家要带大家一起搞懂这个问题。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2位专家，第一位是嘉南药理大学讲师，他也是前郭综合医院药剂科的副主任陈嘉玲，大家都叫他玲药师。那第二位是林口长庚纪念医院肾脏科教授级的主治医师严中海严主任。我们欢迎玲药师还有严主任，两位好。Hello，大家好。玲药师好，严主任好。我想我今天这个话题真的很重要，因为我刚才在直播前也是跟2位专家提到说，因为在台湾有我们很多医疗资源啊，其实对台湾的民众都很友善。那我们经常可以去就是用健保啊去拿药，其实都很方便。但是有一个问题真的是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吃，或者某某谁告诉我吃这些药啊，吃这些东西对我的身体也很好，可是它不一定是很好的。所以今天这个话题，请大家一定要看到节目的最后。那我们先请教一下严主任，因为刚才我讲到一个很震撼的消息，一个医生他在他的社交媒体上发表说，他的一个慢性病的患者肾功能只剩下39%，他会忘记吃医生开给他的药，但是他每天按时自己买的保健品。严主任，您怎么来看一下这样的情况？它有可能带来哪些健康的风险呢？对啊，没错，因为有时候我在看诊的时候，比如说我在长庚看诊，的确有时候会遇到这种问题。因为很多病人他会认为说，如果我有糖尿病，医生跟我说我有糖尿病，要开糖尿病的药给我，他说我吃下去就一辈子要吃。然后高血压药也是一样啊，要吃高血压，他说我要一辈子吃药，他就不要。他讲说，医生要开给我的降血糖、降血压药物，我就不吃，我就跑去外面去卖场啊，或哪里药局，然后我就买一些调整血压或调整血糖的药。那例如说，我们目前在医学上，大家都认为说，如果有个民众他有慢性肾脏疾病，有4种药物是很重要的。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血压药物，然后第2种药物就排糖的药物，它可以让我们的身体的肾脏把糖分排出来，达到保护肾脏的效果。然后第3个就是说排盐的药物，它可以把我们多余的盐巴从肾脏从尿中排掉。然后第4种就是我们的肠泌素，就是我们所谓的瘦针。所以目前我们的医疗报告都告诉我们说，我们要照顾好我们的肾脏，有4种很重要的药，不管是血压的药、排糖、排盐或肠泌素，都是我们慢性肾脏疾病治疗4本书一定要吃。可是有时候我们在门诊就会看到说，因为我们明明帮病人开的这些药物，他不吃哦，他反而跑去保健食品。哇，我就说好浪费，因为这些药物都是很贵的。那就说，而且都这样在台湾的话，有一些我们的一些慢性病药都健保给付，那病人就担心说，我吃的药物就会伤身体，那还不如跑去吃保健食品。我想这是一个迷思啦，所以还是要注意，就是说我觉得还是要听我们主治医师讲的话，他告诉你说，应该要怎么吃药，按照你的主治医师的医嘱来吃药，才能保护好我们身体的健康。
是，我想是对症下药。我觉得有些问题还是就是说，其实很多民众对于药物有某些部分的错误的理解跟错误的认识，所以今天2位嘉宾来线上就非常重要。等一下我们也会来请教一下林林药师，他真的是帮助过很多病患了解到这个药物的使用方法。但是我们还是要继续请教一下严主任。严主任，你在临床上有没有遇过的例子嘛，或者是说，有一些病人误信某种强效护肾的一些保健品或是药品，结果让肾功能高的情况，有没有这种呢实际案例？对，没错，因为我没有实际案例，不过我们有常听到很多病人都会说，哇，西医开的药，有时候太强了，就说虽然说可以降血压、降血糖，然后会不会伤到我？或者说，有些民众，比如说他有糖尿病。因为我们知道说糖尿病有分第1型跟第2型糖尿病，第1型糖尿病就是要打胰岛素，然后第2型糖尿病刚开始也许吃口服降血糖药物，然后可能到最后可能变很多种，变成要打胰岛素，所以我们在门诊就常遇到说，有些民众他明明是有糖尿病，刚开始是1颗的降血糖药物，后来吃好几颗都降不下来。到最后我们就跟他说血糖控制不好，糖化血色素很高，就应该要打注射胰岛素，他就不要，他说他就说我打胰岛素是代表说我肾脏会坏得更快，其实这些都是错误的啦。比如另外有时候我们在网络上就说现在网络上其实都蛮多资讯的，然后有些资讯是大部分是对的，有些是有些误导的。那例如说益生菌，像很多民众都喜欢吃益生菌，像益生菌好处它可以让我们肠胃道有好菌，然后可以帮助我们的排便比较顺啊，身体健康比较好。然后有时候我们在网络上也看一些广告，这个广告就说我这个吃益生菌可以让我们肠胃道有好菌，然后也可以达到保护肾脏效果。对，然后其实他理论基础都不强，他都基于说用一些少数的一些1-2本的研究报告就下这个结论。对，不过这样也会有误导。虽然说他把它包装成保健食品来卖，说我这个保健食品可以让我肠胃道有好菌，也可以达到保护肾脏效果。不过其实这是错的啦。所以我想说，一个民众如果肾功能不好，要给你的医生看，还是要按照你的主治医师的处方来吃药，因为你的主治医师他最了解你，他比较知道说什么时候到什么阶段，血糖啊、血压、肾功能、肾失去过滤率到什么时候应该用什么的药物，他最了解。是，我想尤其是刚才严主任提到的一些肾功能，如果一旦出现异常的一些朋友，你千万，因为我们知道网上啊各种资讯很多，也有是真的是正确专业的，但有些呢可能会有一些误导的作用。当然，因为你要依你自己的身体状况，所以最好还是你一定要去请教专家，因为对你才是一个比较好的保障。那我们刚才说到这些保健品、这些药品使用，有些人是不太知道怎么用的，所以就要来请教一下林林药师了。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保健品真的比较天然，药比较上身，但是对于慢性的肾病患者来说，这样的想法会不会更加危险，让病情可能会出现一些变化呢？好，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呢，天然的东西呢，并不代表它是没有负担的。为什么呢？因为肾脏是我们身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过滤的一个工厂，所以我们这个工厂呢，它必须不管是药品或保健品，它必须从这个工厂呢去做排泄的一个动作。可是你想想看哦，如果我今天购买的天然的一些保健品，如果它是成分不明的话呢，它有可能会有更复杂的化合物在里面，那我们的肾脏呢就要花更多的时间去处理这些的成分，那对我们来讲就是一种更无形的伤害，尤其是对有慢性肾脏病的病人来讲，它的负担会更大。然后第二个，天然的东西呢，它可能会标榜我没有添加任何的东西，可是你想想看，种植的土壤里面它可能会残留的重金属跟所有的农药的部分，那重金属跟农药它本来对我们身体就是一个伤害，那如果你在天然的种植过程当中你没有去把关重金属跟农药的部分的话，那越用越久的话，其实对肾脏功能不好的是雪上加霜哦。那第三个要注意的就是肾脏病的病人呢，怕
怕磷太高，也怕钾太高。那有些产品呢，它可能里面含有一些，比如说像一些中药粉啊，或是一些化学粉基，或是一些天然的一些草本的茶里面，它可能会添加比较高的钾的离子。那钾的离子呢，对肾脏病不好的人呢，他可能就很难代谢这些离子了。那如果我一直给他补充进来的话，你知道吗？血钾一旦太高啊，对心脏来讲是非常危险的，它可能会造成心律不整跟心脏受损的一个情况。那磷的部分也很容易会出现，因为我们有时候为了让口感变得更好，所以有些人会在一些保健品或者是一些吃的加工食品里面呢，加了叫磷酸盐的成分。那磷酸盐你常常吃之后觉得很好吃，可是磷太高的时候呢，对肾脏就相对性就比较不好了。所以我想这些问题啊，还是要特别要注意。那是不是像玲药师，如果说有一些比如说有一些保健品来讲好了，他可能会觉得，好像觉得特别的安全，或者是说他觉得，这个是天然的啊。但是保健品跟药物是不是会有一些交互作用的问题啊？民众是不太知道的。没有错，因为保健品跟药品呢，它们有些东西呢，其实是不能够一起使用的。好，比如说我今天有使用一些抗凝血剂的药品，我又服用一些比如说天然的当归等等，它碰在一起的时候呢，就让我们的出血呢变得会更严重。那对于本来就有肾脏伤人来讲的话，这是一个非常致命的伤害，就会非常的危险。那刚刚其实严医师也有提到了，为什么我们需要医生来把关有关于肾脏病的病人的一个保护？因为我们所使用的每个药品呢，其实它是一个被精密计算过的一个防护。医生呢会根据病友的肾脏的一个功能去决定你要用什么样的药物。那这个药物呢，因为你的肾脏病的分期，你是不是应该要调整剂量？其实在医生的这一个点呢，他们其实会把关的非常非常的好所以其实我还是会跟所有的民众强调，如果你本身就是一个肾脏比较不好的病人，或是你已经有医生在帮你做处理的话，你一定要记得在使用这些产品之前呢，一定要问过医生，我觉得会比较安全。是，我想其实当你已经在就诊啊，比如说就像肾脏病的一些患者，或肾脏你已经出现一些功能异常，一定在这个部分要更加的保守一点。那么我可以请教一下玲药师，因为比如说我们刚才提到的那个最早那个案例，他忘记吃药，但是记得吃保健品的这个患者，如果他真的是假设他们在平常漏掉一餐的处方药，能不能在吃保健品的时候顺便来补吃，或者是说你有更好的建议方法呢？其实这件事情蛮有趣的。我们刚刚有提到药物跟保健品是有交互作用伤害的我举个例来讲，比如说呢，我今天的保健品里面呢有含钙的这个成分，可是你知道吗？有些抗生素是不能跟钙一起吃的。那我可能在忘记吃药的时候呢，我在吃保健品的时候，我就硬把它凑在一起，结果我就不小心把钙跟抗生素碰在一起的时候呢，我反而让抗生素的效果变得更差。所以其实这是一个不适合一起使用的方式，因为所有的保健品跟所有的药品，它们本来就有固定适合它饮用的使用的一个时间。那我们回过头来讲，与其你要忘记吃而补吃，你不如一开始去防范我们要怎么样让我们可以在正确的时候吃。所以林药师呢有提供3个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方法。第一个呢就是跟大家民众宣导一下，如果我们有在吃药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用药盒去装这些药品，那我可以建议你的药盒里面呢，可以有1格是装保健品，1格是装药品。你把它放在同一个要吃药的时候，可是你把它放在旁边，你就比较不会忘记了。然后第二个，如果你怕你忘记的话呢，那我会建议你把这个药盒放在你一定会看得到的地方。什么叫一定会看得到的地方呢？比如说我今天会坐在客厅看电视，我一定会路过这边，或是我吃饭的时候呢，我会坐在餐桌上，那我就把这个药盒呢放在餐桌或客厅我会遇到的地方，那起码我就会看到之后想到我要吃。好，那如果我今天还是依旧记性比较差，那我告诉你，现在手机非常的方便，那你不如设什么？设手机闹钟。你可以在手机里面设各种不同时段的闹钟，然后上面提醒自己说现在是要吃药还是要吃保健品。我觉得其实你可以善用现在我们生活便利性的一个手机，一个3C 产品的提醒。我觉得你只要善用这3个功能的话，你也不用担心药品跟保健食品会造成交互作用的问题。我们只要把事情做对，把时间吃对，就不会没有问题了。是，谢谢玲药师我觉得您在讲解的时候真的是非常清晰，然后告诉大家解决的方法，这件事情真的是相当的重要，因为不管是保健品来说，或者是药品来说，尽量都不要错过，但是也不要放在一起吃，这点很重要。好，那我们再继续请教2位专家之前呢，我要跟大家做一个快速的插播，因为最近有很多朋友跟我反映说他使用我推荐的这个眼贴之后他的眼睛真的得到一些很好的照顾。那其中一个阿姨她说她
发现最近好像有飞蚊症的一点点困扰，后来他使用了我这个推荐的眼贴之后，他飞蚊症的症状就改善了，包括一些干眼啊，干眼的情况也是，然后跟我讲，我就觉得还蛮高兴能够帮助到大家。这款眼贴我自己有在用啦，就是有时候我们用眼过度干涩，然后就会贴上，这100%草本的成分，然后里面有甘草啊、古精华啊，还有菊花里萃取物，那对于200度以下的假性近视有很好的缓解作用，或者是像我们平常用眼过多、眼睛疲劳，你只要把它贴上眼睛，5分钟你的眼睛就开始湿润，就好像钟医生教我们爱护我们眼睛啊，然后在我们的眼睛周围就是穴位的部分做一些按摩，然后这个就可以代替我们的双手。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的话，可以在影片底下的说明区留言区就可以去了解更多了。好，感谢。好，那我们继续来讨论一下有关于保健品跟药品的部分。我们接下来请教一下严主任。严主任，我们觉得很多像民众刚才也有留言给我们，就说，正宗他就说，我每天吃一颗综合维他命啊，还有康医美你也在线上，然后对，就是李先生他就说，严医师是林口长庚肾脏科教授级的，是的，主任医生。然后他说他是因为肾脏有水泡，每年都要在林口长庚肾脏科追踪抽血和超音波。可能是就是您医院的一个病患。好，非常感谢您来线上跟我们来聊一聊有关于就是对于肾脏的一些保护啊，还有吃药用保健品的一些问题。那我们继续来请教一下严主任。严主任，哪一些营养成分是肾脏病患者的隐形地雷？比如说我们在挑选一些营养补充品的时候，需要注意哪一些留意事项呢？对啊，因为其实我在看门诊的时候常被问这个问题。像我的门诊有些病人他肾功能不好，还没有洗肾，他也会问我说，医生我应该吃哪一种保健食品？然后有些民众是他已经在洗肾了，他也问我说，哪一些保健食品或维他命我可以补充？像如果说一个民众他肾功能不好，可是还没有到洗肾的地步，因为他还有小便，所以刚刚林药师有提到说，然后有一些保健食品要注意里面它的钠含量、钾离子含量还有磷离子含量。那因为这些不管是钾或者是磷或钠，全部都经过肾脏从尿中排掉，所以说你还没有开始洗肾患者，你要吃什么那个营养补充品或者说奶粉，都要注意钠含量多少，太高，钾含量太高或磷含量太高，那就要注意，就不要吃。然后另外一个有一些很特别，很多民众都会想说，我每天都可以补充维他命 C， 因为维他命 C 很好，它是很好的抗氧化素、抗氧化剂。那我们常说，当然最好选择是吃新鲜蔬菜跟水果。可是新鲜蔬果，很多民众上班族他肾功能不好，他想说，我没有吃到那个量，他要吃1颗的维他命 C。不过我还是要提醒说，不能过量吃，因为维他命 C 如果吃过量的话，它的体内会代谢成草酸，会变成草酸钙，那就会增加肾结石风险。所以说，一个病人还没有洗肾，吃保健食品也要注意它外包装它成分。那可是如果说有个病人他已经长期在洗肾，哇，有些民众会想说，我1个礼拜洗肾洗3次，一次洗4个小时，会不会把我身体的一些维他命都把它洗掉？所以说我们在洗肾室里面，洗肾病我们可以补充维他命 B 群，因为维他命 B 群是水溶性的，补充它就才不会缺乏。然后也会补充维他命 D， 不过我们维他命 D 我们要给它活性的维他命 D， 跟民众在外面药房买的不一样，因为活性维他命 D 它身体才能直接应用。那可以有一些维生素我们是不建议给的，比如洗肾病人不能补充维他命 A， 因为维他命 A 在洗肾病人本来量就很高，不能补充太多。然后另外的话，比如说维他命 E 也不能补充，维他命 K 不能补充，因为维他命 E 补充过量会增加出血风险，维他命 K 补充过量会增加凝血的风险。所以说变成说我们在肾友，我们常说肾功能不好或洗肾患者要补充任何的维生素，都还是要问你的主治医师，问他说我可以补充哪一种，再来补充，才不会碰到那些地雷。搞不好像维他命 A 洗肾病反而是高的，又去补充，反而会增加毒性。是，所以如果有肾功能一些问题啊，钠钾磷这个一定要特别
注意。那比如说你要补充一些 B 啊，或者是一些 C 啊，那可能还是要跟比如说一些活性 D，那可能还是要跟你的主治医师做一下沟通。我觉得像比如说你看严主任，他就是一个非常和善的医生，你可以问一下他，请教一下他，然后把你的药可以拿去，然后如果医生没有时间，还可以问一下药师，像林林药师啊，就是会服务很多的民众啊，而且林林药师自己也有出自己的书啊，像严主任也有出书。我觉得其实大家都可以从各种不同的专业人士上面可以得到这些知识之外，你平常还可以去询问，真的是我觉得台湾的医疗界其实对民众还是相当友善的。所以我们等一下呢我们再请教一下林林药师。林林药师，现在呢，这个市面上的保健品真的是非常多。如果假设我们要这个服用保健品，像慢性病患者、肾患者的话，有哪些是真的千万拜托不要碰的？有没有这样子的？好，那刚刚严医师有提到，他认为有一些慢性病的患者，有一些是不太建议补充的。那我就根据严医师的部分呢，我再延伸一些我给大家的建议。比如说，我们都会想说，其实喝浓缩一点的低基精或是肉质会不会比较好？想说，我们可能不能吃太多东西了，那我们就喝浓缩。可是你知道吗？这一些低基精或者是肉质的话，才是肾油的大忌哦。因为它浓缩之后呢，钾离子相对会变得比较高，而且还会含比较多的含氮的一个废物。那这些东西呢，对有慢性病肾脏的病友呢，它是几乎没有办法代谢的，其实非常非常的危险哦。那第二个，高蛋白的粉，有人会想说，那我吃高蛋白的话，可以对身体比较健康。可是你知道吗？太多的高蛋白呢，会产生更多的一些含氮的一些废物，一些尿素氮，那它会加重肾脏的一个过滤的一个压力哦。所以当你的肾脏的疾病到达比较后期的阶段来讲的话，反而你吃这个呢是一个非常不好的。所以你在吃之前呢，一定要跟医生商量过。那第三个，刚刚严师有提到 B 群的部分呢相对安全，可是严师有提到 A、D、E、K 这4个的那个脂溶性的维生素要特别小心。那林药师要跟大家讲的就是，其实我会建议你不要买高剂量跟高单位的，因为太高的剂量跟太高的单位呢，它可能比较难代谢的时候呢，就会出现刚刚严医师补充的这些问题哈。所以我认为其实没有必要的话，高单位其实不是一个必须购买的一个项目。好，那再来就是有关于发泡锭，我相信大家一定有看过发泡锭，就是把一颗锭剂呢丢到水里之后，它会啵，然后你就变成一杯就是营养品喝进去，对不对？那你知道吗？发泡锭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它利用酸跟碱中和的原理呢，它会产生水、二氧化碳跟什么？跟一个盐类。那这个盐类呢，如果我们长期饮用的时候呢，它可能太多的时候呢，它会变成水分滞留太多，它可能相对会代偿性让血压升高。那如果对像肾脏的病人呢，他们其实很怕血压控制的不好，所以如果你长期不正当的使用发泡锭的话，它里面含的一些柠檬酸钾的成分或是一些含钠的成分呢，它其实是不太利这些肾友使用的，所以发泡锭也是要慎用。那另外还有一个很特别的保健品叫做诺丽果这个东西呢，它很特别，可是它含了很高的钾哦，所以你不要想说感觉上是一个蔬果，是一个天然的东西没有关系，但它里面的成分其实很吓人的吼。所以我就会提醒大家，如果你不了解，像如果你有遇到像严医师这样的肾脏科医师，或是你有自己的肾脏科医师，其实你要用之前，你可以把盒子或包装把它拍照给医生看，我相信医生会看里面的成分，去跟你说要怎么选择保健食品，我觉得这样是最安心的做法。谢谢林林药师的提醒。我想这些我们以为它是天然，或者是说它是真的是就不是天然草本等等的，可能里面会藏有一些我们隐藏版不知道的一些含量，所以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林林药师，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现在出的2本书？因为我觉得其实林林药师的书真的是很重要。那现在有2本书是林林药师就是我希望说，如果你对药物啊有一些不太了解，或者该怎么样使用的时候啊，这个林林药师的书可以做一些基本的可以参考，你可以去买来看一下，因为我觉得对我们用药来说，民众用药都有一些很好的帮助。对，我们可以把就是购买链接放在底下，就是让大家可以方便来去购买。对，主要真的是服务大家。林林老师可不可以介绍一下您的这2本书呢？好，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第1本书，它叫做这样吃药对不对？其实它非常简单告诉我们药品到底应该怎么吃，所以这是一本我觉得从小朋友到连银发族都应该要学会的用药知识的书籍，包括吃药的时间点，包括保健品的选择，还有鼻喷剂要怎么喷
滴眼睛要怎么滴，其实它是有技巧的。那在这本书里面呢，它其实都会很简单告诉大家你要怎么样正确是用药。所以如果大家对于用药的知识你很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可以看这一本书。那第二本是一个蛮有趣的书，书名叫做我不是那个包药的。就是大家对于药师的认识会觉得我们可能是跟你说啊，药品3餐饭后吃，你会觉得跟药师没有互动，可是你其实很多民众看不到我们一个很温暖的一个背后的一个样子。所以这一本书是写出了一个药师在工作的历程当中我们怎么样服务病友，还有里面其实有很多很暖心的故事。如果你是喜欢听故事的，你想要看看我们对民众有哪些帮助的话，那其实你可以看这一本我不是那个包药的。所以2本书呢，就是推荐给大家。谢谢玲玲药师，真的是希望主要就是给大家推荐啦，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对于用药有一些基础的专业的一些认识，然后你有一些细节关于你个人的问题，你可以问一下医生啊，或像玲玲药师这样专业的药师，会给你很多的帮助。谢谢玲玲药师的推荐。那我们接下来要问一下请教一下严中海主任，严主任。我们这位网友就提到说，您是一个真的是人心仁术，让病人感恩的好医生啊，这位李先生。然后他另外有一个网友就问说，另外一个银河，他现在在问这个问题，我想直接就请教您好了。他说肾功能85是肾衰竭吗？然后肾科医生说没事，1年看1次就好了。请教一下严主任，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对，其实肾失球过滤率只要60分以上就 OK。只要60分以上就及格，所以说刚对，那85分我觉得还不错，所以医生说的是对的。如果你是85分，大概追踪就好了。因为我们慢性肾脏疾病，我们最担心说第3期，第3期就60分以下，对，所以60分以下就很注意。就说一般上我们在有一些慢性疾病，像糖尿病、高血压、慢性肾失球、肾炎，或者说我们的肾结石，很多疾病它都会造成我们的肾失球过滤下降。所以我们在门诊或者我们在做健康检查的时候，医生帮你抽血后都会换算说肾失球过滤率是几分，只要60分以上，我觉得就没问题，就不用担心。这位银河，那你可以稍微宽心，就是医生说的是没有错的，您可以慢慢就是1年追踪1次，然后按照医生指示，我想这样就没问题。那么另外我们再回到今天这个话题严主任，因为我们刚才提到很多的保健品，那您是怎么来看待？因为保健品跟肾脏科医生，我觉得这有一件很微妙的关系，你怎么看待慢性肾病的患者想服用这些保健品的问题？您有什么样的建议呢？对，因为像我在门诊的时候，其实我真会常被问这个问题。很多有慢性疾病都会想说，哇，我都应该说要不要吃一些保健食品？除了我的药品，是不是可以吃一些保健食品来额外来保护我的肾脏？不过我2个建议，就是说你要吃保健食品，最好问一下你的主治医师，因为你的主治医师他最了解你的情况。比如说你的肾功能多少，肾失球过滤多少，要怎么吃？就是说，比如说如果说本身的肾功能不好，本身有肾结石的，但是说你就不能补充维他命 D， 也不能补充钙片，因为补充更多更有肾结石。所以先问你的主治医师。然后第2个就是按照保健食品的外包装来服用。如果说你吃钙片，他一天说外包说1天吃1颗就是1颗，你不能说我今天吃5颗，明天吃又不吃，然后后天吃10颗，又不行。就说我想2个重要问你的主治医师，还有按照我们的外包装的原则来吃，那就可以吃得比较放心，才不会有副作用。是，我觉得还是要还是观察一下，就像刚才林老师提到，你要按外包装，如果不懂的话，你可以去问你的专业你的主治医师，然后也可以问一下药师，然后一定是要建议不能过量。那其实有关于书的事情啊，其实我们的严主任他也有他自己的著作。那其实我们刚才在直播前啊，就聊到说，著作的因为我觉得有很多基本的你一些尝试，我觉得其实可以透过阅读一些书籍，你可以去做一些了解。当然，你还是可以问一下你的主治医师。严主任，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的书呢？跟我们介绍一下好吗？谢谢哦，因为我大概前几个月有那个出版社，他有邀请我去跟他们一起写书，我就写了一本食安医师的无毒餐桌。那为什么会选择这个题目呢？因为过去这10年、10几年来，
在台湾社会发生了很多黑心食品的问题，然后这黑心食品问题就让很多民众就很担心。我记得比如说2011年有塑化剂风暴，在我们的益生菌里面有塑化剂，后来看到茶饮料、运动饮料都有一些塑化剂，大家就担心说，哇，我外食我会中奖。在2013年的时候，在台湾又发生了毒淀粉风暴，然后我们吃的那个淀粉竟然被加了顺丁烯二酸，然后顺丁烯二酸加在那个淀粉里面，可以让我们的珍珠奶茶珍珠吃起来比较 Q 比较好吃。不过顺丁烯二酸是有肾毒性的，所以我就是基于这个原则，后来我就跟出版社说，我们来出一本书，是无毒餐桌，就是说，那来教导民众说，我在外食我要怎么吃才能吃得比较健康。是，我觉得真的谢谢严主任的分享。其实这位正中，你已经看严主任的书已经看了3次。这位李先生，我不知道直接叫你正中好了。对，我觉得真的是我很觉得大家可以在这个过程中去学一些知识，对你的健康有帮助，真的是很感人的事情。然后银河谢谢你，也谢谢医生，他是特别感谢医生给他的回答。好，谢谢大家。好，那我们接着下来呢，就还是要请教一下玲玲药师。如果真的患者我们讲真的我知道有很多人他可能会这样，真的很想吃一下保健品，因为我觉得保健品可以补充我在食物上没有办法补充的一些微量元素啊，或者一些营养素。有没有一个简单的判断原则？比如说刚才严医生提到了，可以问医生啊，或者是看成分啊，看肾功能指数等等的。那您觉得怎么看呢？其实购买保健品是我们一定会遇到一件事情，因为我们也会希望借由保健品可以给我们一些营养上的一个补充。那林药师会建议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你不要随便买，意思就是如果他有说我是强效的，我是浓缩的，感觉上一吃就有效的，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尤其是在肾脏病的病友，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去承担所谓这么浓缩的东西，所以标榜的让你觉得太有效的，其实我觉得你应该要先停下来思考一下有可能带来的风险。然后第二个就是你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保健食品跟药物是没有办法做取代的，能够有效的去改变你的肾脏病的病程，去治疗你肾脏病的问题，只有药物可以。那我刚刚也有提到，药物是经过精密计算的，医生是看到你的肾功能去评估你要用什么样的药，然后用什么样的东西去做搭配，这个东西在保健食品是做不到的，所以你一定要相信，一定要让医生去评估，然后帮你开药，这是最安全的做法。然后第三个就是你不要只有被广告给打动了，有时候你看广告觉得哇怎么那么有效，你就觉得这广告太厉害了，你就想要打电话去买，或者你上网去订购。可是你知道吗，广告动得很吸引人，但是它里面有很多隐藏的危机是你看不到的，所以我们不要看广告，我们要学会看什么？看成分。我们刚刚跟医师有提到的钾呀、磷啊跟钙这些东西，它本来就不可以用了。那如果你觉得你不太会使用的话，那我会建议你就是把包装带给医生看。那也跟大家讲，你也可以选这种东西叫做肾友配方，它其实会跟你说这个是为了肾脏病的病友去特别做的一个产品，它里面可能在一些离子上的调整，它有特别把它降低或调整过，这相对会比较安全哦。所以还是要跟各位民众讲，有任何的使用上的问题，还是强调一定要询问医疗人员，这才是最正确的做法。我想这个提醒很重要，你可以拍照，如果是在国内买的你就可以去拍一下照，然后你看一下什么时间，如果医生说 OK 的话，要是说 OK 的话，那你就可以再去采购。不过现在有一个情况，我觉得可能台湾是这样很多人会去日本或国外买一些热门的一些像基本的药物，比如说感冒药啊、止痛药回来吃，那这些是我们看起来就很平常的这种常备药，那对于慢性肾病的患者，他们可以服用吗？有没有特别需要注意什么事项呢？好，其实呢，因为现在出国人真的很多，我们也喜欢出国去做旅游。那出去的时候呢，你只要在网络上打10大购买产品，它就会跑出各种一定是有这种东西。因为我们也想说出去的时候一定要买个东西回来，我觉得这是难免的。可是有一些地雷啊，我一定要在今天提醒大家哦。比如说我们去日本好了，我们一定会买某某止痛药。很有名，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肾脏病的病友有一类的止痛药是绝对不能吃的，它叫做非类固醇的消炎止痛药，我们简称叫 NSAID。那这种药物呢，它有消炎止痛的效用，可是它的药理作用非常的特别，它会导致我们肾小管、肾脏的血流会变少，那是它药理作用的关系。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你今天是有肾脏的
病友呢，你用这个药的话，对肾脏来讲是一个伤害。所以一般来说，医生其实不会让肾脏病的病友去使用这一类的药物，它其实是一个非常不 OK 的药物。所以我们会建议你，如果你有这种疼痛情况之下，医生会选择比较安全的乙酰氨酚，这是比较好的。所以如果你去国外看到大家买，或是网络上推荐你就买的话，那就踩到地雷了，非常的严重。然后第二个就是比如说各种的感冒药粉啊，或是各种的感冒药之类的，在日本很常买的叉叉药粉这种东西很像很方便，我只要买1包，然后生病的时候吃1-2包就可以了。可是你知道它里面有含了很多的复方成分，它不是只有一个成分哦。好，那举个例来讲，它可能含了一个叫做修多乙非菌的，它可能是用在鼻塞的部分，感觉很常见。可是这个药吃久了之后呢，它会导致血压的上升。那肾脏病的病人呢，最怕什么？最怕血压控制的不好。那一旦血压控制失衡之后呢，它会造成体内的整个压力是过高的。那它反向之后呢，会造成肾脏的损伤会更严重。所以这种感冒药的话，尤其是复方的成分，我还是会建议大家不要随便乱买。而且其实还有一个重点，我觉得很奇妙，就是日本的包装其实我们也看不懂。所以你买了之后，其实我觉得它其实是一个危险，因为你看不懂上面的字的时候，你要吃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吃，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危险。其实我都会认为台湾里面的国产药厂药其实还蛮多的，而且因为台湾现在的医疗人员很普遍，比如说社区药局，所以我还是会鼓励民众，如果你要选择一些保健品的话，那我会建议你不如在台湾请教社区药局的药师再使用会比较好。然后第三个，比如说像某些国家有什么叉叉葛根汤，觉得这些中药的一些制剂好像更安全。可是你知道吗？像这些粉里面啊，它通常钾离子会相对会比较高哦，因为它为了让口感比较好，所以各种的中药汤剂其实它也不见得一定适合所谓的肾脏病的病友去使用。那第四个一定要跟大家提醒，就是比如说各种的胃散。或各种的那个肠胃药，我们去日本也可能很爱买叉叉肠胃药等等。那你知道肠胃药大部分都会含什么东西呢？就是可能会含一些制酸剂。那这边里面会含比如说像镁啊或铝的这些离子性的东西。那一旦我补充的过多或补充的不对的时候，这些离子性的东西呢，对肾脏来讲呢，它会造成更大的一个负荷。所以不要想说出国跟着大家乱买没有关系，可是对于某些病人他可能不太适用的时候，你乱买反而会增加更多的危险哦。是跟着乱买，我觉得可能是大家一起，然后旅行也很开心，然后就在去日本必采购的。我想这个应该大家很多都有这样的经验。不过如果你自己本身是肾脏病的患者，或者你肾功能已经有点异常，一定要更加特别的谨慎。我是要提醒大家。好，那另外我想请教一下，接下来就是要来请教严主任了。很多慢性病患者觉得自己最怕的就是，哎呀，我最后可能会变成洗肾。那么如果我们从现在开始正确用药、控制饮食，也不乱吃保健品，有没有机会延缓恶化呢？对，一定有机会。因为我在看门诊的时候，其实我常被问这个问题。因为会来看我的门诊的话，大部分都是一些慢性疾病，肾功能不好，然后有一些是怀疑中毒，然后有一些慢性疾病，他常问我这个问题，他说：“严师，你现在看我的肾丝球过滤率现在是45分。”有没有说哪一天我就变成要洗肾了？对，我常就跟他说，我们要注意有3点很重要，就是说我们要做好3点的话，就可以避免洗肾。然后第一个最重要的，如果肾功能不好，第一个要饮食控制，就是说饮食的话，我们就是要强调说不抽烟不喝酒，少油少咸少甜。对，像我们肾功能不好民众要注意高钠、高钾、高磷要少吃。然后还有刚那个林药师有特别叮咛说，国人的出国话，比如说到日本，大多逛药妆店都要买一些药物啊、保健食品，然后你要正确服用药物，就是说，如果你有高血压，就按照主治医师的叮咛来服用降血压药物，然后糖尿病就按照你的医师来吃降血糖药物，不要去吃那种调整血糖的保健食品、调整血压保健食品。还有第3个最重要，不要乱吃保健食品。刚刚我们的药师林药师有特别叮咛，说保健食品有时候你看到广告很炫啊，他说我吃这个保健食品，比如说我还有在家看到一个广告，就说我吃那个保健食品，有一个人在很远的地方，我就可以看得到他了。对，其实这都广告了。所以我想说，我们要做好饮食控制，然后按照主治医师的叮咛来吃药。
还有不要乱吃保健食品，就可以让我们肾脏功能照顾得好，不会走上洗肾那条路。谢谢严主任。我想其实您刚才说的，就对于很多肾脏功能不佳的朋友，也是一个很大的鼓励。因为有时候我们遇到肾脏功能不佳的朋友，就到最后可能都要面临洗肾，我觉得大家心情可能也是压力很大。但刚刚严主任告诉大家，其实你有机会，你要按照刚才医生说的方式去严格管控你的饮食，还有你的生活习惯，然后你自己服用的这些可能保健品或者是药物都要特别的谨慎，因为你的身体跟别人在目前来说比较不一样，所以一定要特别谨慎。另外，我想我有一个民众还是就银河他也是问一个有一个问题啦，他就说，因为现在台湾很多诊所的评语也不是很好，他不知道怎么样去选择这个小诊所的小病怎么样选择诊所来去就医。严主任会不会有什么样的就是有一些建议吗？对啊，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的网友说很重要，就是说，其实你要看诊的话，其实在台湾或者在美国其实都一样，大家都讲说要有分级医疗的概念。那如果说我只是一个感冒，一些肠胃道不适，当然说你到诊所去看就可以了。那可是如果你是个很大的病，比如说我到一些慢性肾脏疾病已经第4期、第5期，或者说很严重的发高烧感染，当然说就要到比较大的医院来看。所以说要有一个就是要分级的概念就很重要。像我们的卫福部，我们卫福部健保署，它有一阵子它也在推一个雁行计划，就希望说大医院的医师跟诊所医师要可以互相交流。比如说是感冒话，就鼓励他在小诊所看，不一定要到医学中心。那如果你是重大疾病，就说肾衰竭、肝硬化，或者说有一些肿瘤，需要做评估，那就一定要到大医院。所以说我觉得要怎么选择，要怎么选择诊所呢？因为我相信很多诊所都很不错啦，就说我们可以看一下他的口碑啦，还有医师有没有说就是很细心。比如说像很多，我觉得很多诊所医师都还不错，他有时候对长者对一些老人家，他都用很有耐心啊，就慢慢跟他解释我的血压要怎么吃，饮食要怎么吃，还有保健食品要怎么吃。对，就说我觉得只要就是那个诊所医师，主要是他很有耐心，然后可以来关心，然后可以多讲话了。对，花多一些时间来讲话，来跟病人做卫教，我觉得就是个好医师啦。对，不然的话，其实我们就从很多方面来看。是，我觉得严主任其实讲到，就是说我们在台湾就是看病，可能在美国其实分级是还蛮严格的，你必须要从家庭医生，然后分配到各个不同的专科。那在台湾可能就是很多人小病会往大医院跑，那这样会增加就是大医院的一些负担，所以就是有一些你基础的病可以在你当地的一些诊所，然后去就诊。不过呢，因为我其实之前有听一个医生说，他说其实看病有时候就是找医生也是一种缘分，可能你跟这个医生有一点缘分，你就会去看到他，然后他对你的治疗就起到一些好的作用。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好像也是对于华人来说，我觉得也是会这样。有时候就是看看这种感觉跟心情，然后当然我觉得在台湾都是他们都是专业严格训练过的医生，所以我想就是有时候真的是也是看看缘分吧。我自己的感觉是这样。好，那今天我们其实谈到的话题真的是很重要。那么我想最后还是请严主任还有林药师给我们一个简单的总结好吗？对啊，先请主任。那我先讲，然后之后再请林药师帮我补充。对，谢谢。因为我想说我们这一集讲保健食品，不过我想最主要的一句话还是一样的，你要吃任何保健食品以前，还是要问一下你的主治医师。我们不要看到广告我们就去买，因为我们可以看得到说，比如你去看慢性疾病，都健保给付，然后保健食品都要自费，而且价格都很贵，所以说我要买任何保健食品，问一下你的主治医师，然后再去买。像我在门诊的话，就很多老人家他拿一个保健食品来给我看，他说医生，这是我的女儿从日本买回来的，然后外面都写日文，我都看不懂。对，他英文的我就看得懂，所以我觉得最重要先问主治医师，可以吃再来买也会比较合适，才不会伤到我们的身体。是，
好的，谢谢严主任。那我们请林林药师来帮我们做简单总结，谢谢。好，我觉得其实我刚刚有说过，因为其实现在台湾的保健品，其实我们有很多的制药厂或者保健品厂，其实都有一些很严格的生产的一个规范，所以与其你要去国外买一些你看不懂的标示，我觉得你不如使用比如说台湾或者是有专业药师把关的那些社区药局，其实你也可以善用社区药局很多药师的专业的力量，它可能在你家的附近或在你家的旁边，它可以当成一个叫做家庭药师的一个功能。那比如说我可以把我吃的东西，或是我看不懂的包装，我拿去问药师，药师可以给你一些初步的建议，那你也可以把这建议在回诊的时候再跟医生做一个商量。我觉得医药其实还是一个比较好的合作的关系，先善用比较邻近的药局去帮你做把关，或者是你想要买一些肾友专用的配方，你可以先问过药局说，有哪些配方是社区药局有的，你可不可以跟我讲它里面有哪些成分？那药师帮你把关之后，再去找医生或者两个一起合作，我觉得对病人来讲还是三赢的一个局面。是好的，真的也谢谢林林药师，非常感谢严宗海主任还有林林药师为我们带来今天这么精彩的解说，帮助大家了解到保健品药品的使用原则的一些问题。谢谢两位，谢谢，谢谢，拜拜，对，拜拜。好，我想其实呢，真的对于很多慢性病的患者来说，就是肾脏病的患者来说啊，大家不要担心，就是不是现在不舒服，而是未来可能会就是担心会不会洗肾。但是好的消息就是刚才严主任啊也提到了，肾功能恶化是可以被延缓的。我想关键就在于刚才提到的3件事情，你要正确用药，然后控制一下你的饮食，然后还有真的不要乱补保健品。那同时提醒大家，如果您家人也有慢性的肾病最保险的做法就是把你正在吃的保健品直接带去问医生，或直接去问药师，千万不要自己来做判断。好的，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帮助大家少走一点点冤枉路，然后保护我们的肾脏健康。如果您对这一集觉得这一集对你也有帮助的话，欢迎分享给你身边需要的朋友。不要忘了离线前记得订阅健康1+1，我们下次节目再见。